请海涛把他的这个泡泡啵啵，我们展示一下，看一下。因为我们出门啊，不是带洗衣机麻烦吗？带这就不麻烦了。我们拿着它呀，我们拿着它呀。比如说我们出去啊，然后不是热吗？热完就擦汗，然后怎么办？哎，我的这个脏了没事，我有洗衣机呀。对不起。观众朋友，如果你刚刚的打开电视，我必须解释一下，不是你看到的这样。不是，何老师不是，何老师放进去的。不是，是要先把它弄到水里才能开电。先放到水里再开。先关电。哎呀，先关电就好了。先放下去，好卡好，然后开，人走。哦，来了吗？哇，你看有多厉害，劲儿有多大。哎，太方便了，这个。可以了，海涛。总结一下成绩，这一轮。